在今天白天，东北季风的影响，这往北走的朋友就发现到天气明显的转凉了。中午的北部高温只有在18度，但是你到了南部地区，中午的高温还有在30度呢。南来北往温差大，但是现在晚上的北部呢，可就已经掉到15度了。要提醒您，往北走，穿着方面一定要注意保暖。而在未来的一个礼拜来说，我们把它分成三个阶段来告诉大家。明天礼拜五，东北季风的影响之下，往北走仍然天气冷飕飕的，低温的部分依然在15度。但是到了明天晚上，东北风的强度要减弱了。而到了星期六、星期日，随着风向开始变南风，温度明显的回升，尤其在礼拜天的时候，高温可就上看到31度的高温了。到了下周一一直到下周四呢，随着天气晴朗之下，午后阵雨在山区的部分就会开始要增多。今天晚上还是冷，穿着方面要特别留意。周休假期气温回升，你出游去要特别注意清晨有雾啊。就来看一下卫星云图了。卫星云图上，先来注意到云层的发展。南边的整个台风的系统呢，已经逐渐的在往西北的东北的方向移动，也正在逐渐的消散当中。封面云带的水汽来说呢，现在已经也逐渐在消散了。但是在今天白天，仍然有些华南云带东移的影响，使得我们台湾上空的云层量多，零星的降雨状况在山区的部分是比较明显的。南投山区就有在30-40毫米的雨量，对我们的旱象来说，多多少少都有帮助。但北方的高压快速的南下，到了明天晚上的时候就会接近上海，之后进入到东海。所以呢，明天白天往北走，天气仍然比较偏凉一些，雨的部分要停了。就来看一下今晚到明天的温度了。晚上的温度北部凉飕飕，那低温的部分呢约在15到16度，南部地区的低温在20度。明天白天的高温东北风影响，北部22，南部在26度。外岛地区的马祖、金门呢，要注意的还是有局部性的一些雾的状况出现。小叮咛提醒你两件事情，第一个特别注意是早晚天气冷，穿着方面注意保暖，还有山区有局部性的浓雾哦，在山区活动的朋友要小心。